打鼾是成人常见的一种睡眠障碍，不少民众还有鼾声越大表示越熟睡的错误观念。医师表示，打鼾或许不是病，但如果有白天过度嗜睡、夜间喘息、盗汗等症状，有可能是伴随呼吸中止症的打鼾，要及早就医评估及治疗，避免睡觉时停止呼吸。有呼吸中止的人，他可能伴随白天会过度嗜睡的状况。因为他可能白天注意力、精神不集中啊，然后很容易打瞌睡，那这样子的话也比较有可能他是有合并一个呼吸中止的现象。医师表示，打鼾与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产生，都是因为上呼吸道的阻塞，使得气流流动受阻，会随着年龄增长而越来越明显。如果危害到性命，除了手术治疗，也可以参考非手术治疗。的话，当然会就是先做一些行为上面的卫教，包括请他减重，包括要运动，那包括他调整他的一个睡姿，请他尽量侧睡。再来非手术治疗方式，还有佩戴这个口腔的矫正器啊。那目前还有目前就是我们标准的一个就是首选治疗的首选是佩戴那个阳压的一个正压呼吸器这样子。医师提醒，如果民众发现枕边人睡觉常突然停止打鼾而惊醒，是最容易被发现罹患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如果想更进一步检查，可以到医院利用睡眠多项生理功能监测仪诊断，透过早期就医评估及治疗，避免并发症发生而造成憾事。屏东新闻张如英、刘建荣采访报道。